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红色是什么？毛毛虫软糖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爆皮葡萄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奥特曼巧克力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骰子糖。猜猜蓝色是什么？屁屁果冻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。先来吃这个火箭小果冻。闪光火鸡糖。小马桶糖。里面有一包跳跳糖，把它倒进去，然后蘸着这个糖果去，蘸上这个跳跳糖，手机糖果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。先来吃果酪棒。小哪吒奶酪棒。毛毛虫棒棒糖。小黄鸭爆浆软糖。小公主们，把你们手机里的黄色表情包交出来，里边还有果酱。小蛋仔棒棒糖。